今日G点系港台又有王主持被 out， 我哋一齐嚟 GG 佢。唐若允 out， 李君娜 out， 曾志豪 out， 桂花田是但啦，照 out。日前港台又有王主持被 out 啦，其中一个就系自由风自由风嘅主持欧嘉伦。据消息指，自由风自由风会在七月重组主持阵容，新的主持名单中经常被指发表反中乱港文章的欧嘉伦榜上无名，即是冇得捞啦。除了欧嘉伦，另一个被勾的就是午夜广场的梁启智，这个就勾得仲彻底，连个节目都要嗌停，唯有讲声一路好走啦。而李君雅曾任主持的时点三十一就直情在香港电台节目表上面消失了。以上种种来看，曾经是黄台的港台宣布瓜得，作为真正的政府电台重新的日子很快来到。李伯全把小李飞刀果然力不虚发。